的妙招就是穿衣服睡觉。不是啦，很像他们问的问题耶。我的妙招是吸鼻器，就是用吸管式的，然后它就是都塞住鼻塞，然后我就是帮他用吸管式的吸他的鼻涕。可是小孩子非常的排斥像这种东西，他会对，他很不喜欢，所以我都在他睡觉的时候帮他吸。对。然后像咳嗽的时候呢，因为之后换他咳嗽变比较严重，然后我也很担心，然后我就询问长辈，长辈就说可以吃真言橙，然后跟那个搭配天然的甘蔗柠檬汁，可以缓和小孩子的咳嗽问题跟不舒服。我想问医生是真的假的？你真有事吗？我真的有事，他是真的有比较好，但是我不知道他是因为时间长期的好，还是我给他吃这些的好。他肯吃啊，他肯吃，他是个爱吃的宝宝，就什么都吃。对啊，我们家如果说是咳嗽的话，可能那个因为如果小孩子比较小，他那个橙他不一定爱吃，所以我就是会炖那个川贝梨。很好吃。冰糖对，然后呢，就是让他们就是可以一口一口喂，对，你就挖那个果肉，然后加一点川贝粉在上面吧。好，所以我们就来问问看嘉欣的问题。真言橙搭配甘蔗柠檬汁，这一招对于咳嗽有帮忙吗？川贝梨对舒缓咳嗽有帮忙吗？其实好神又好傻，应该放在哪个位置好了？应该是傻。我这样慢慢移过来，你说到了就可以。差不多到了。到了。一样，对，跟我一样，都是。其实应该是说，因为舒缓咳嗽这个感觉其实很主观啦，是因为很多人咳嗽，他可能单纯只是咳，或者是有些人会疼痛，甚至他喝水也觉得不舒服。以中医来讲，其实咳嗽有分为2种，热性的感冒跟寒性的感冒。所谓的热性感冒，就是他的咳嗽可能带有痰，而且它的痰是很稠黄绿色这种热性咳嗽。另外寒性咳嗽，它是还好，声音没有说特别大，然后而且它的质地是比较水，或者是它的颜色是透明白色的。那如果你是属于前者这种比较热性的咳嗽的话，当然你可以适度的给他一些就是橘子或者是水梨，因为这些水果是属于偏比较寒性的，所以有点像综合体质的那种概念。但是如果你是寒性的咳嗽，你又再给这些水果，那当然是雪上加霜。所以我才说好神又好傻，要先分辨说小朋友的咳嗽是属于哪一种。那如果你基本上没有痰的，我是建议不要给。因为他可能是属于比较偏寒性的咳嗽，因为很多人他只是咳嗽，他没有痰，他没有办法分辨。那如果基本上没有痰的话，我是建议不要随便给这种水梨啊，或者是橘子这种。而至于说甘蔗柠檬汁，其实你说它真的里面有什么营养吗？最主要其实就是糖分跟维生素 C。而至于说为什么我说其实适度的可以给，是因为有些小朋友他尤其在感冒的时候，他更不喜欢喝白开水，因为他可能在使用一些药，他喝白开水他觉得苦苦的，对，或者是他喝了之后会痛。那如果你这样子的情况下，你给他加一点甜甜的甘蔗，他愿意喝，让他的水分多补充一点，那当然是 OK。但是如果他喝了这种浓的，比如说他没有稀释的这些甘蔗汁，有些反而更容易生痰，对，或者是他喝了之后，他反而正餐吃的更少，更不营养。那其实这样子的情况下，我们就建议还是不要。哎呀，我可以帮嘉欣翻盘吗？我可以评分吗？你可以吗？可以吧？你可以把嘉欣贴到好傻的地方啊！没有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会把它放在这儿。基本上咳嗽这件事情，不管你是病毒性的感染或细菌性的感染，基本上都不是靠这个治好的，对吧？你病毒性的感染你自己过了就好了嘛，那时间可能3天、5天、7天，看你感染什么病毒。如果细菌的话，也是大部分也是要靠自己抵抗力，然后少部分就是靠医生的抗生素，所以基本上也是要一段时间。那这段时间刚刚讲有的长有的短，这中间你能干嘛？你好像什么时候不能做，只能多喝水嘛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可是如果今天有一些的，比如说甘蔗，比如说这种橙，或者是刚刚的梨子或川贝，其实研究告诉我们，这些稍微带一点蔗糖甜的东西，会让你的咳嗽的敏感度稍微降低一点，你不会不咳，你也不会比较快好，但至少可以让你晚上咳嗽频率稍微少掉一些。那就是回到刚才我们营养师讲的嘛，你就喝喝看嘛，你喝了觉得咳嗽声音比较少哦，那就喝啊，因为这些都是天然的东西嘛。你喝了以后，哎呦怎么越来越咳哦？可能他对这个柠檬很刺，受不了啊，就不要喝啊。所以对我来讲，这种无害比上面这个好多了。好的，紧接着看起来
感所以觉因为我刚刚就在想说咳嗽，我们刚刚讲到咳嗽，对不对？通常因为我们家小朋友会咳嗽的话，都是因为鼻涕倒流，就是他晚上就是那个鼻涕一直塞。那为什么会鼻涕？就是因为塞住嘛，他就往后流，所以我就要想办法把那个鼻涕给洗出来。那什么？它的洗鼻器。它就是因为一般我们在台湾买的那种洗鼻器是也是一根嘛，它其实这个是一瓶，它是比较好操作，就是一样压而已，它是软的，所以你就是可以这样子压。然后呢，它就是买了以后，它就有这个盐，洗鼻盐，然后你就加了以后，你就水就是加到这里，一条线，然后可是一定要是熟水啦，就是煮过的开水。然后它就是一根而已，然后你用完你就用酒精稍微消毒一下，然后你让小朋友就是面着那个洗手台，然后面朝下，对，然后就这样子洗，然后水进去以后就会从另外一边出他来。OK 吗？他会不会不舒服？刚开始会很反抗，可是后来你洗过之后，他就觉得哇好舒服哦，他就喜欢了。然后而且有时候甚至于连痰他都会从嘴巴里面冲出来。哎，你们有没有看过网络上有一个好有名的那个小女孩，好可爱，她那个妈妈还是姐姐，用一个像是针筒，然后这样弄上去，那小女孩看自己的镜头，然后弄上去，然后弄完之后再弄一次，然后下来就黄绿色的鼻涕，而且妈妈有成就感的，是看好开心，哇塞！然后呢，洗鼻器，所以就是我是会用这个洗完了之后晚上睡觉，我再给他贴一个 OK 棒。就是那种没有啊，就是这个。为什么要贴 OK 棒？对，就是有伤口吗？为什么要贴？没有啊，就是刚刚医生讲的，不是说棉花棒你放在里面是刺激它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要放在里面，我们把它放在外面啊。它就是放在外面，它就是一个 OK 棒，然后贴在这个地方。这个就是不是自打呼，对，可是它其实就是鼻塞啊。哦。对，就是在洗完鼻子后，我就把它贴住，然后就让他们睡觉。这有效哦。所以有效，我觉得会舒缓哦。好，我今天也是要问啊，就是说到底可不可以用洗鼻器把鼻涕都洗出来？这样到底是正确还是不正确？陈医师，从刚刚到现在3个牌子哈，这个是比较偏神的那边。比较偏的那边给它切一下，谢谢了啊。哇，这个好神的，这可以做吗？小细节提醒各位爸爸妈妈了哈。好，年龄太小不建议啦，或许说1岁以前、2岁以前，所以我会跟爸爸妈妈讲说，年龄比较大的时候，我们用这样子的管状的，或者说液体，小粒慢慢的进去，其实它接触到清洗出来，接触到清洗出来就好了。而不是瞬间的大力。那在操作的时候，刚刚您讲的非常的清楚，你坐在这个洗手台前面，对，然后稍微往前倾，最好嘴巴要张开。对，哦，好，那有些液体进去之后呢，它会从左边鼻孔出来，有些液体进去之后，它会从嘴巴出来。告诉孩子说，妈妈在操作的时候，你就先屏住呼吸，先不要呼吸，这样子至少就确保它不会呛到他的肺部里面去。哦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洗鼻子这个动作，现阶段针对鼻子过敏可能有效，针对鼻窦炎认为有效，针对感冒也有效。哦，那刚刚还提到一个吸鼻子这个动作，年龄太小，我们说不要洗鼻子。对啊，对，那就吸呀。吸鼻涕真的可以吸，那可以用嘴巴吸吗？古早年代很多爸爸妈妈很认真，真的就是用嘴巴吸。哇，然后呢，嘴巴吸有个风险呐，爸爸妈妈的病毒可能会传染给孩子。对啊，那爸爸妈妈本来没有感冒的，吸完隔天就感冒。对，好，那现阶段因为有一些设备嘛，刚刚那个管子上，嘉欣手上拿的，吸管式的，戳你鼻孔，戳我嘴巴。这样子其实也 OK 啦。那所有的孩子都会挣扎啦，我都会跟爸爸妈妈讲说，你想想看，你走在路上，有人拿只手指戳你的鼻孔，没有一个孩子不会挣扎的。所以这个吸鼻子 OK 啊。我诊所有个爸爸，他很厉害，一只戳孩子的鼻孔，另外一只他接吸尘器。吸尘器的功用就是代替你的嘴巴的吸力哦，只要你的吸尘器力道不要开太大，其实也有效，而且爸爸妈妈不会太累。了解。那其实真的，如果说我们小朋友发现呼吸道的问题有症状的话，那到底要怎么样照顾他们才是对的？鼻塞这件事情，我们刚刚讲，如果你真的是鼻屎挡住造成的塞，你吃什么药物都没效，麻烦你就把它鼻屎清掉。那如果你是鼻黏膜肿胀造成的塞，可能只能配合一点点药物效果。了解。那如果鼻涕多，就设法把鼻涕擤掉。第二个，我们说，如果是鼻涕的话，